俗哥说电影包你能听懂，今儿给大伙聊一部国产的剧情片《天注定》。影片由四个真实事件改编而成，虽然故事不同，但主人公呢都来自社会的最底层。影片一开场，我们沉着冷静要钱不要命的华哥呀，正开着摩托车一路拉着风的往前冲呢。从华哥那冷峻的表情和不羁的眼神就能看出不是一般人呢。华哥正在山路上撒着花的时候啊，突然被斧头帮的三个弟兄拦住了去路。帮主说：“我的地盘我做主啊，今儿你必须给我们弟兄250。”这华哥呀，不仅人狠话不多，而且饱经沧桑，最擅长的就是打手枪。随着几声砰砰砰，把三个斧头帮的实习生的气氛呢，全都杀了精了。转场之后，我们见到了暴脾气的胡子哥。这胡子哥呀，不仅性格耿直、脾气大，而且天不怕地不怕，是典型的蒸不熟、煮不透的滚刀肉。由于村长不仅贪污受贿、私吞公款，而且还把集体煤矿卖给了私人老板，胡子哥呀早就气红了眼。胡子哥说：“村长，做人要讲诚信呢，你答应给大家的分红为什么不给啊？你要是再不兑现，我就写封举报信呢，告你这个王八蛋。”村长说：“你这可愣头青，我看你纯粹是吃饱撑。”胡子哥点灯熬油写了封举报村长的信，可由于不知道具体地址啊，一直寄不出去。转过天，胡子哥跟着村长啊到机场迎接承包煤矿的焦老板。胡子哥说：“焦胜利啊，焦胜利，你跟村长沆瀣一气，明目张胆侵吞国家利益，我必须到上级领导那儿告你们去。”焦老板一听啊，他气得当下就是猛地一颤，于是便让手下直接就把胡子哥揍进了医院。可村长和焦老板万万不会想到，这顿胖揍啊，直接把胡子哥仅有的那点法治观念呢彻底砸烂了。出院之后，胡子哥扛着猎枪啊，就来到了村会计的家。胡子哥说：“这些年你帮村长可贪污了不少钱，你们这帮人整天下馆子蒸桑拿，蒸完桑拿还那个啥，今儿你要是不如实招供，我就要了你的命。”村会计冷笑一声说：“就你这怂样，难怪找不到对象。今儿我就是借你个胆量，你也不敢。”胡子哥一看这孙子不仅嘲笑自己的长相，还藐视自己的胆量，立马气的是火往上撞了，砰砰两枪就让村会计和他老婆领了便当了。已经杀红眼的胡子哥这下彻底刹不住车了，他扛着猎枪啊，开始在村子里瞎求乱了，并且很快让村长和焦老板呢全都领了盒饭。接下来呀，我们再聊聊华哥。这哥们儿看上去挺面善的，其实却是一个在全国到处流窜的抢劫杀人犯。由于华哥枪法好、心肠硬啊，这一年下来呀，不义之财可真没少弄。这俗话说，独在异乡为异客，春节必须回家过。华哥这个常年在外漂泊的游子，终于在过年前回到了老家。要说华哥这个老婆长得确实有几分姿色，如果再洗洗脸、化化妆啊，还真有点国色天香。不过这华哥的心也够大了，常年不着家，让老婆一个人守空房，也不怕红警出了墙。过完年，华哥感觉这手头啊有点紧了，于是这个独行大盗啊，在银行门口又干了一票。光天化日之下，你说这哥们儿胆子得有多大？得手之后，这个抢劫杀人犯坐着长途车呀，很快就在夜幕中消失不见了。电影作为一门艺术形式啊，你可以不说教，但必须具有意义。像华哥这种好逸恶劳、毫无法治观念、彻头彻尾的大坏蛋，除了不停的作案，还是不停的作案。个人认为啊，放在影片里面纯粹一段瞎扯淡。看看当年的小五，再看看此时的华哥，不得不说呀，导演似乎是在开倒车。接下来呀，我们再聊聊冷淡姐的故事。这个冷淡姐啊，以前是优玉书工厂的打工妹，两人在工作中一来二去就产生了情谊，然后很快就闷得命。冷淡姐急着小三上位，于是便逼着优玉书啊跟老婆离婚。可优玉书一直下不了那个狠心呢。冷淡姐说：“弱水三千，你只能取一瓢；蜂蜜很甜，你只能㧟一勺。你想吃着家常菜还惦记着送外卖，那是不可能的。要不你离婚，要不咱俩分。我给你半年时间决断，不行啊，咱俩就一拍两散。”优玉书走了之后啊，冷淡姐失魂落魄地回到了目前的工作单位——夜归人。听着名字就知道有多销魂。醉人的霓虹暗示着屋里的妩媚多情啊。当冷淡姐正在前台胡思乱想的时候啊，优玉书的老婆带着人突然杀到。哎呀，要说这场戏看着确实挺让人解气的。这俗话说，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的。虽然夜归人的规模不大，但这些服务人员长得却一个比一个甜。豹纹加长发，就问你们怕不怕？转场之后，当冷淡姐正在包房里洗衣服的时候，眼镜叔跟一损友突然走进了房间，非让冷淡姐帮他们做大保健。那冷淡姐能干吗？冷淡姐说：“我是前台，你们可别笑话来啊。”这眼镜叔不仅财大气粗，而且还是当地出了名的地痞无赖。一看冷淡姐不肯就范，就开始犯贱了。暴脾气的冷淡姐忍无可忍的上去就是几刀，眼镜叔当时就报了销。俗话说天下武功唯快不破，冷淡姐刀法之精湛，我觉得呀，直接可以去华山论剑。哎呀，我说大姐啊，咱这又不是武侠片，杀个人能不能别这么专业？接下来呀，我们再聊聊大眼哥和大胸妹的故事。这大眼哥和大胸妹不仅是老乡，而且还在东莞的同一个夜总会打工。一来二去，两人在工作中啊就建立了纯洁的友谊，
然后再一来二去，两人的关系啊就变得越来越亲密。大耳哥说，既然狼有情妹有意，咱俩就离开这个是非之地。大兄妹说，你懂个屁，我还有个三岁大的亲闺女，就你一个月挣了仨核桃俩枣，今后咱的日子肯定好不了。接下来呀、是这个故事的重头戏，由于没什么意义啊，苏哥就帮你们跳过去。大眼哥一看呢，跟大兄妹也没什么戏了，于是便离开了这个伤心之地。大眼哥回到工厂之后啊，虽然没日没夜的干，但他妈咪整天问他要钱，搞得他是心烦意乱。最后逼的这哥们儿实在是生无可恋，直接就跳楼寻了短见。影片的最后，冷淡界出狱了，那深邃的目光不仅饱经风霜，还隐隐透露着些许无奈和感伤。看完这整部影片，我们还是来首唐诗压惊吧。世间本就多苦难，百折不挠向前看，尝遍酸甜苦辣咸，人生才能没遗憾。